红斑，哇吼，漂亮漂亮，大条的，来了，哎，大雾天啊，雷达一开，出发。出来钓鱼啊！这一教室没有前途的老板们。朋友们好，今天又出来干大事了啊！今天跑南面，还是在南面这边。今天咱们一个网友过来啊，一起钓。等一下，我说下再下，知道吗？要听指挥。好，下去就吃，快点！红斑都饿死掉了，红斑都饿死掉啦！下，就刚才我说的那种操作啊。小鱼，虾都被咬了，中了，土斑了，估计土斑。没吃到，但是机会只有一次，只能土斑了，小土斑。第一条开湖了，第一竿第一条。虽然是小鱼，但是不要让它跑，先开个湖。哇，都中，这边也中。小鱼啊，林总不要说脏话，林总啊。哇，盘仔哦，哇，还挺大条的盘仔。盘仔要换点喽，盘仔没前途啊，有盘仔就没前途啊。盘仔都是跟土斑在一起的，盘仔都是跟土斑在一起的，直接扔丢里面，一会儿拿它当饵啊。先养起来，回头去钓红竿。可以，拿它去钓红竿，先给它养起来。走，好了，怎么没了？没了，他妈到顶的怎么没了？说了，我知道，妈了个逼，算了。3个人都中红斑啊，全部红斑清一次。哇，出门有带新手光环。我刚刚就是一个盾头，我以为吃没了。正常啊。别动。有啊，中鱼了。看一下是不是红斑，一条上岸哦。红斑。鱼呢？有啊。哦，真的红斑哎，不过有点小。真红斑！哎呀，你还拿这只敲我，我帮你受益，你还拿这只敲我。钩子解一下，我给它砸一阵。小红斑，给它抢救一下，不太像斑，准确的说不太像红斑。哎，管它什么鱼啊，有来就好啊。哦，是免鱼，我还说100%石斑，这鬼了，免鱼了。对啊，你要看啊，太久没有动的话，收，不要再是死免鱼了。哦，找到你的线，又是免鱼，哎，气都气死了。哎，不错，又中啦！完蛋，又是免鱼，哎呀，有没有中？没中。
哦呦，哦呦，没打到，气死了！干嘛？没打到。哎呀，又是石棉鱼，小鱼啊！哇，奇怪，今天怎么都是小鱼？小鱼呢？对啊，放不了，起流了，水流起来了，放不了了。真丢！哎呀，干啦有上到几斤了！1斤哦，还几斤的？哎，真的气死人了！不动了。哎呀，红斑来一条啊！宝贝，宝贝，红斑来一条啊！求求你了，这条应该是斑了，这条挺大。应该是斑了，没有，我杆子软啊。水流起来了，一节了。哎呀，这个时候还动。斑了，来了，红斑，哇吼，漂亮漂亮，大条的，来了，哦，哇，上岸了！漂亮漂亮，千年等一回啊！啊，快点抢救抢救我的宝贝，抢救！把你那个签子给我一下，啊，签子给我一下。这条上岸了吗？还差一条。哦吼，宝贝宝贝，这条不是红斑啊，鲨鱼啊。感觉得到哈。嗯红斑那么叫红斑跟要抽瀑布一样哈，嗯。抽半一样。哎哦，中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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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条的大条的，哦，漂亮漂亮，哦，都中都中，漂亮。我的小免我就知道，400免。哪里？还有多少米啊？起来了，红斑，来红斑啊！红斑了！应该不是，应该不是，干你妹！都在一起的。钓红斑最大的敌人，你们看一下，脑袋被掏空了。再下一竿，流水大啊、没口的话要走了啊、完蛋喽，今天希望不大了。换了好几个点流水头，你看有没有看到这个流2节多？哎，到哪里了？到哪里了？钓不了了，收竿了，下班了。2节的流，哎，2节多，收竿了，没办法。钓不到了吗？有啊有啊，钓一条啊，就一条。啊，信号越来越远了，我就钓不到了。客人几个扳口没抓住啊，脱钩了。
粉红的小猪仔啊，2斤6啊！老板们稳稳收米啊！只要钓不死就往死里钓，明天继续。锁定我的视频，下个视频更精彩，拜拜。